台国昂117挖了这一条大坑，全部都是硬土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横切面，标块土，下挖能挖到2米深。这个是下线后的试挖，加了一台钢履带，石头地比较多，上山开荒都可以加这个钢履带。后面是有配重的，但是这个小挖机是没有装外壳，这是下线后没装外壳的一个试挖。我们要现场试一下这个挖掘机的行走力、挖掘力，还有它的各方面的协调动作。脚底下是负载敏感分配阀，里面有变量出塞泵、3缸水冷的发动机、加大的油箱、双冷的散热器，可以持续可以不高温。干大面积农活，搞个大型的养殖种植、市政园林绿化、小型的市政工程，都可以用这台小117去代替人工，干活效率也比较高。